尧曰第二十，尧曰，资耳顺，天之利数在耳躬，允直其中，四海困穷，天禄永终，舜亦以命于。曰，于小子闾，敢用玄母，敢昭告于煌皇后帝，有罪不敢赦，帝臣不避，简在帝心，正宫有罪，吾以万方。万方有罪，罪在正宫。周有大赖，善人弑父，虽有周亲，不如人人。百姓有过，在于一人。谨权量，审法度，修废官，四方之政行焉。兴灭国，祭绝世，举义民，天下之民归心焉。所重民，食丧祭。宽则得众，信则民任焉，敏则有功，功则悦。